守卫战。刚才的电影真好看。嗯，是啊，而且电影里面的奶油蛋糕看起来好诱人，我也想吃。哎，啊，委屈妈妈，我们买一个蛋糕吧。不行，你都吃过晚饭了。嗯，委屈妈妈，我们可以买回去作为明天的饭后甜点呢。你看这草莓蛋糕多漂亮。嗯，那行吧。好啊。咦，大头儿子，你不好好睡觉，偷偷摸摸干什么呢？哎，小头爸爸，其实我是想去看看那个草莓蛋糕，然后再尝一小口。哎呀，小头爸爸，您怎么知道？因为我也是这样想的。真不愧是我的小头爸爸。嗯。哎，蛋宝儿，今晚你一定守在冰箱门前，别让任何人打开它。收到军令。站住！你们俩不去洗漱，来厨房做什么？那个围裙妈妈，我和小头爸爸有点饿了。我们只是渴了，下来喝水。你们父子俩呀，别惦记着晚上吃蛋糕了。水壶里有凉白开，你们俩喝完赶紧上楼休息。遵命，围裙妈妈。蛋宝，我忽然想喝饮料了，麻烦你让开一下。围裙妈妈说过不能开冰箱，马上离开。小头爸爸，蛋宝不愿意离开冰箱，不如我们合力推走他。不行，那样的话蛋宝肯定会通知围裙妈妈的，我们要想办法把蛋宝引开。引开蛋宝有了。警报，发现老鼠，开始排除。蛋宝要抓老鼠，肯定会离开冰箱的。那时候我们就趁机打开冰箱拿出。有。任务完成。小头爸爸，蛋宝太厉害了。看来我们不能小看蛋宝，要用其他方法引开他。大头儿子，我有一个办法。蛋宝，快过来！小头爸爸刚才摔了一跤，扭伤了腰。收到，收到。哎呦，我的腰啊！哎呦，疼死了！蛋宝，帮我揉一揉啊！小头爸爸演的真像。治疗程序启动。治疗结束，小头爸爸，你的腰感觉怎么样？蛋宝，我的腰全好了，你看。任务完成。怎么会这么快？小头爸爸，蛋宝太厉害了，看来我们必须困住蛋宝，才能顺利拿到蛋糕。大头儿子，你有什么办法呀？看我的，蛋宝，快出来帮我一下，快来呀！我在。我需要你陪我在外面看一会儿星星。小头爸爸，快去拿冰箱里的蛋糕。大头儿子，坚持住。不可以打开冰箱。终于能够尝一尝草莓蛋糕了。小头爸爸，我拦不住蛋宝了。不可以打开冰箱。草莓蛋糕呢？蛋糕怎么不见了？你们吵吵闹闹的干什么呢？围裙妈妈，草莓蛋糕不见了。草莓蛋糕？哎呀，你们把冰箱打开了。围裙妈妈，你的脸怎么那么红了？其实我只是想尝一小口，结果一吃就停不下来，整个蛋糕都被我吃光了，所以我才让蛋宝看着冰箱，打算明早买个新的放回来。啊，竟然是被围裙妈妈吃掉了，真不好意思。都怪这草莓蛋糕实在是太诱人了。白折腾了一晚上，今晚还是吃不到草莓蛋糕了。
子。小头爸爸，怎么是您在做饭？哎，今天是爸爸妈妈的结婚纪念日，我要好好表现一下。啊，这个盒子好精致啊！哎，大头儿子，这个盒子是我为维奇妈妈准备的礼物，里面装着我们的回忆呢。回忆？嗯，快打开给我看了嘛！别着急，等妈妈回来就给你看，你可千万别碰啊，小心弄坏了。这可是鸡冠盒。好吧，嘿嘿嘿，不就是个盒子吗？还能难得住我？哎，这里，这里都可以转动啊，真好玩。哈，让我看看爸爸妈妈的回忆到底是什么。我回来了，你们都饿坏了吧？我马上就去做饭啊。辛苦了，晚饭已经准备好了。好啊，我去洗洗手。哎，大头儿子，快坐好，准备开饭了。好。维奇妈妈，祝你每天都健康快乐。嗯，谢谢小头爸爸，我太开心了。哎，你还记得我送你的第一件礼物是什么吗？当然记得，你看。大头儿子，你刚才不是很想看到里面是什么吗？爸爸现在打开盒子给你看。左一圈，下一圈，中一圈，哎，右一圈，哎，怎么打不开了？小头爸爸，让我来试试。怎么打不开了？是盒子坏了吗？维奇妈妈，等一下，马上就好啊。小头爸爸，让蛋宝试一下吧。我在。开始扫描，完成扫描，正在分析。数据缺失，无法继续分析。怎么觉得这个小齿轮好眼熟啊？糟了，看来是我刚刚把盒子弄坏了。蛋宝也失败了。盒子还是打不开吗？维奇妈妈，对不起，我不该把礼物放在这么复杂的盒子里面去的。本来是准备的惊喜，现在却闹了笑话。没关系，我就是有点怀念而已。你放心，我一定打开盒子，我马上去找说明书看看。小头爸爸，您就陪着维奇妈妈吧，我和蛋宝去找。蛋宝，盒子缺的齿轮在我这儿，现在你能打开它吗？无法解决。这可怎么办呢？盒子里面可是爸爸和妈妈珍贵的回忆，都怪我。大头别哭，大头别哭。大头儿子，你怎么哭了？对不起，小头爸爸，刚才我太用力了，弄掉了盒子里的一个齿轮，盒子再也打不开了。原来是这样啊，我以为是记错步骤了。我知道错了，维奇妈妈，不要怪小头爸爸，都是我不好。大头儿子，你别哭了，妈妈不怪你，盒子里的东西哪有我的大头儿子重要啊？能认识自己的错误就好，爸爸也不怪你。可是盒子还是打不开啊。没关系，既然知道了原因，那就好办了。蛋宝，拿这件包来。收到指令。我和蛋宝怎么都打不开它，小头爸爸竟然用一根针就打开了。很多事情只用力气是解决不了的，要学会思考，运用巧劲儿。我记住了。原来爸爸妈妈的回忆是这条手链啊。是的，这是维奇妈妈亲手编的，现在看起来还是那么的漂亮。你保存得这么好。那当然了。大头儿子，当时我送爸爸这条手链的时候还没有你呢，现在你都长这么大了，来给你戴上。希望这条手链能给你带来好运，这样可以吗，小头爸爸？我希望大头儿子能够健康成长。谢谢爸爸妈妈，我会好好珍惜他的。